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晚上好，亲爱的你，欢迎你如约而至，这里是一星期一本书，我是文倩。今天我们分享的文章来自作者一本书，一个女人越活越好的七个迹象。常有书友在后台问书，一个女人最好的状态是什么样？在书看来，最好的状态无非是眼里写满故事，脸上却不见风霜，每天笑意满满，自信温和，不羡慕谁，也不嘲笑谁。近期书随机采访了500位铁杆书粉，发现把日子过得越来越好的姑娘都有一些相似的人生智慧。总结出来这七点与你分享，愿你也能及早拥抱幸福，收获快乐。扬在脸上的自信。想要越活越好，首先要发自内心的认可自己，喜欢自己。碰到比别人好的方面，不骄不躁，不随意攀比；遇到不如别人的地方，也不气不馁，不眼红妒忌。以一颗平常心，坦然接受自己的缺点和不足，并且永不停歇地打磨自己，精进自己，努力修炼自己。不管别人怎么说怎么看，始终不卑不亢，绝不会因为年龄和容颜而自惭形秽，更不会因为家世和财富而看轻自己。心里清楚知道我不够好，但未来一定会更好。成长的道路上，愈加懂得珍惜自己，不怕岁月，亦不惧年龄，自信笃定地以喜欢的方式追求想要的生活。长在心底的善良。世间所有的惊喜源自累积的善良。想要收获更多好运气，从做一个友善的姑娘开始，用更柔软的眼光看世界，用更温暖的心去生活。对家人体贴，待朋友真诚，和陌生人相处交谈也眉目温柔，多为别人着想，能帮助别人时尽力而为。不管对方是什么学历，什么职业，都保持尊重，不以有色眼镜看人。对于别人微小的幸福，不嗤之以鼻，真诚地报以祝福。待人接物有分寸感，不尖酸刻薄，不矫情傲慢，不斤斤计较，更不拿别人的缺陷和所在意的事随意开玩笑。看破了很多事，却仍愿做个好人，择善而行。当然，这份善良也要长出牙齿，温柔而有锋芒，爱人而不伤己。一心向善，最终善也会向你。丰盈在大脑里的知识。俗话说，你的气质里藏着你走过的路，读过的书，和爱过的人。想要越来越美，越来越强大，一定要多读书，努力充盈自己，丰富身心。在书的熏陶下，你会遇见更好的自己，和伴侣更有共鸣，且更有底气，更加从容地应对人生的坎坷荆棘。多读书的你，就算最终跌入繁琐，洗尽铅华，面对同样的工作，你也能有不一样的心境；身处同样的家庭，你也能有不一样的情调；培育同样的后代，你也会有不一样的素养。融进鞋里的骨气。行走社会，迷茫不可避免，诱惑随处可见。你要懂得在迷雾中拨云见日，在乱象中抽丝剥茧，不囿于眼前的长短，亦不忘怀自己的初心。不要去贪一些小便宜，
不要在爱里一味索求，更不要过于依赖别人。时刻谨记，安全感是自己给自己的。你要有赚钱的能力，有自己的社交圈。婚姻里最好的保鲜就是并肩作战，彼此成就。时刻记住自己最美的样子，不是相夫教子、素面朝天、乖巧省钱，而是有了更好的生活，也不忘努力，不失话语权。刻进命里的坚强，面对任何打击都别一蹶不振，给自己一段疗伤的时光，默默振作起来。工作失意，别沉溺痛苦，别悲观颓废，重新站起来，和生活握手言和。爱情没了，也别害怕说再见，分手和离婚并不狼狈。如果你觉得他还爱你，可以尝试努力，但不要超过三次。你应当是骄傲的，值得被爱的。坚强起来，勇敢一点，和旧事旧物体面告别，把自己打扮得清清爽爽、干干净净，以更好的姿态迎接新的人生。可以适当发泄情绪，但千万别深夜买醉，更别糟蹋自己的身体。为了不值得的人和事折磨自己是最愚蠢的事。清醒一点，什么时候开始新生活都不晚。请相信前方有更好的风景和更好的人在等着你。挂在嘴角的微笑，时刻做一个明媚爱笑的女人，经历了世俗却不世俗，面对人生的风风雨雨，依然笑着接受，让自己的每一天都充满阳光，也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带去好心情。永不抱怨，保持乐观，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常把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挂在嘴边，相信那些走过的曲折，最终都会变成一道道彩虹。不论发生什么，始终记得笑，记得阳光，记得明媚，记得不忧伤。藏在心里的梦想，不管年龄多大，日子多忙，依旧愿意去学习，去探索，去拥抱新知。永远不会因为家庭和孩子而失去自我，放弃梦想。努力过有仪式感的每一天，记录每一个进步而幸福的小瞬间，乐于寻找平凡生活的乐趣，让柴米油盐也开出花。享受运动，热爱旅行，懂得好身体才是未来人生的最大资本。在追梦路上，永远保持年轻的心态，永远热泪盈眶，不会被岁月磨去棱角。亲爱的姑娘，愿你永远记住，努力让自己成为更好的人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或许塑造自己过程很疼，但未来的你一定会感激现在拼命变好的自己。愿你做到以上七点，和世界握手欢笑，为自己感到骄傲。今晚的分享就是这样，感谢收听，希望每一个听节目的你，我们一起做更好的自己。每天晚上用一段安静的时光，让自己静下来，沉淀下来，听一段节目，与心灵对话，为自己的心充满电。庆幸在每一个夜晚，我能用声音与你相伴。喜欢这篇文章，欢迎点赞转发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喜欢我的声音，欢迎你关注我的个人微信公众号今晚九点半 FM， 大写的 FM， 每天晚上睡前听文倩为你读书。我在小龙虾之乡
湖北潜江，祝你晚安。在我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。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，两个人的篝火照亮整个夜晚。多少年以后，如云般游走，那变幻的脚步让我们能牵手哦。这一生一世有多少你我被吞没在月光如水的夜里，多想某一天往日又重现，我们流连忘返在北疆而不盼。多少年以后，望穿岁月纷飞的冰雪，容不下那温柔。这一生一世，这时间太少，不够证明融化冰雪的神奇。就在某一清澈有生命在北疆湖畔，你清澈有生命像